还是我早餐了，炒个蛋好了。完成了我今天的早午餐。刚要出门的时候找不到钥匙，超傻眼的。结果钥匙插在门外，而且我有用那个 AirTag， 然后我就用这个寻找钥匙的功能，然后它就显示它的位置在住家。结果呢，真的是住家，可是住家的门外。要去喂楼上的猫咪。来，猫咪，猫咪。这里，猫咪，很好吃哦。